首先公开竞投的是三个快餐摊位，地价较去年高了两成，不过成绩就不多理想。当中面积最大、价钱最贵的是近唐街的摊位，底价是276,000元。竞投不用两分钟，只是三口价就以38万成交，比去年的49万下跌超过两成。投得的档主就觉得价钱合理，他说在通胀的影响之下，食品来货价上升，未知生意额会不会受到影响。我想这方面我就没想过这个问题，因为我估不到那个气氛会这样。因为其实坦白讲，可能会不会说因为去年落过雨的问题，因为其实真的很坦白，这七日是看天的，如果你说一落雨的话，风险都相当大的，可能有些人承受不起这个风险。其余两个近兴发街的快餐摊位就由同一人分别以36万5千和28万元投得，高过底价的14万7千多元。同年维园年宵市场一共有475个年宵摊位，先竞投的除了有快餐摊位，还有180个湿货摊位，底价是8千元。由于今年虎年年宵连场暴雨，花市人流大减，令到档主大失预算，加上内地通胀升温，估计多少都会影响兔年年宵摊位的竞投气氛。香港风频电视记者黄婷婷报道。